每条大街小巷，每个人的嘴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恭喜你呀，恭喜恭喜恭喜你，冬天你到尽头真是好的消息，温暖的春风吹醒了大地，恭喜恭喜恭喜你呀，恭喜恭喜恭喜你，经过多少困难历经多少磨练，多少心的盼望春天的消息，恭喜恭喜恭喜你呀，恭喜恭喜恭喜你，愿主耶稣的恩惠，愿父上帝的慈爱，愿圣灵的感动常与你们同在，祝福祝福祝福你呀，祝福祝福祝福你，祝贺大家右手有长寿，左手有富贵。 Wishing you new grace in a new year， 岁岁平安日，年年快乐圈。 Selamat tahun baru Imlek， Tuhan Yesus memberkati kita semuanya。 新年快乐，主恩满意。愿上帝的主爱平安和喜乐充满你和你全家。恭喜恭喜，祝恩华益，幸福美满，阖家团圆。May the Lord bless you with joy, good health and strength for the many days ahead. 恩典满满，喜乐连连。新年快乐，岁岁平安。新年蒙恩，快乐蒙福，福乐安康，幸福绵长。新年蒙恩蒙福，恭祝新年蒙恩，福杯满溢。新年如意，蒙恩蒙福。恭祝大家新春蒙福，大小平安。主恩浩瀚，主爱满溢。